网友指定我写这个字，一查才发现太有趣了。最初的甲骨文是两个木字，重重的压在一个人的身上，更明确的写法是一个人踩在另外一个人身上。两旁的木字代表在森林里面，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的超郁闷。但是战国的简读却让这个字变成郁金香的郁了，这误会可大了。不过古时候就这样，我们体谅一下哈。左下半部变成了酒杯的形状，右下半部则是一只手拿着这只酒杯。是一个人在林子里喝闷酒吗？到了小篆，这个郁金香酿的酒就更明显了。两个木头中间就是一个否，就是一个酒杯，左下角是一个唱部，它的字的意义根本就是郁金香所酿的酒啊。这种郁金香酒香气特浓郁， party 的时候喝啊。隶书是一种自由自在的书体，把这个字的双重性格、精神分裂的状态表现得太淋漓尽致了。一种是我们在书上正体字所习惯的，下半边都是写这个唱部加三撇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超级简化的草书里面可以看到，下面是酒杯的变形跟从手部演化而成的寸字。上半部最初中间的那个人也有各种的误会啊，一开始从一个人变成装酒的否，现在这个版本又是从人变成摇，再变成很像的扑。唐朝书法家欧阳询还常常把中间写成细，只能说这个字的孪生兄弟真的很多啊。不过最后好像是颜真卿的写法获得了最终的胜利，当然苏东坡他也是沿用这样子的写法。所以在这个唐朝跟宋朝两大书家大才子的影响力跟名气之下，大家就决定要让郁这个字这样子写。来看看毛泽东怎么写这个字的，把他的上半部简化成好像一个爪，不过人家也不是乱写的啊。那在唐朝出了一个我们的怀素大和尚，狂草的创办书法家，也是个湖南人。你看看怀素写的玉字，简化的简化，左右并排的变成上下重叠了，是不是有够狂啊？很多人说杨大为美，虽然不能说他错了，不过以甲骨文来讲，美是头上戴着漂亮羽毛的人，应该是打猎的成果很丰硕吧，跳舞庆祝啊。但是秦朝汉朝的简帛书，我们却看到了这个汉字又开始有些变化了。插着羽毛头饰的人的头还真的变成羊的头了，下面有火，羊肉在火上烤很香的样子，非常的美味。大家也知道民以食为天，从此之后这个羊下面就是一个火了，羊肉很好吃的意思。所以啊，汉朝以降的隶书啊，王献之的楷书，隋朝苏孝慈，唐朝欧阳询，统统都把这个美字下面写成一个火。后来却发生了什么事呢？这个火怎么就变成了一个横的直画呢？唐朝出了一个大书法家叫做颜真卿，他可能是有一点叛逆啊。这个美字他偏偏要学小篆的字形，下面不再写那个火了。还有创意无限的变本加厉，把下面的那个大还加了一点，变成了犬。羊肉跟狗肉加在一起是不是更美味呢？来看看宋朝的米芾，他在写行书的时候美下面的火，到了草书却只简化成了一点。我们来看看唐朝的孙过庭，原来在草书里面把火写成一个大，也只是草书的正常发挥而已啦。光是一个美字就有这么多种写法，你最喜欢哪一个呢？